李学鹏，北京时间8月27日22点32分，广东电视台体育频道足球新世界节目关注广州恒大中超争冠。主持人周维嘉表示，可能要抱歉了，把山东鲁能要排除在整个中超争冠军团之外，那就是广州恒大、上海上港和北京国安这三支球队。足球评论员陈明在谈到广州恒大客场4-1战胜山东鲁能的这场比赛时表示，结合这个韩国裁判整场比赛的尺度，他这个球不判李学鹏犯规其实也是合理的。在广州恒大、北京国安、上海上港的三叉戟中，最强势目前来说还是广州恒大的三叉戟。在争冠上，我看好广州恒大、北京国安，争冠也好，射手榜的情况也好，都是恒大跟国安争。在谈到广州恒大客场4-1大胜山东鲁能时，周维嘉表示，中超的比赛广州恒大客场赢了山东鲁能还是一场大胜。我想先问问宁哥有没有想到。陈宁表示，我没有想到，真的没有想到，因为山东鲁能过去往季上对恒大成绩一般，但是他们当时不是恒大竞争冠军的对手，但是目前来说他们也有机会拿冠军，所以我没有想到能够在客场净胜三球。但是考虑到他们周中踢了一场足协杯的比赛，所以我想这个可能也是客观的因素。但是无可否认，卡纳瓦罗是派出了我目前心目中最理想的一个阵容的组合，包括 U23， 包括郜林，所以我觉得赢球是合理的。当然赢这么多真的没有想到。周维嘉坦言，一场4-1现在让广州恒大回到了三甲的位置。当然这场比赛我想话题很多，首先我想先挑一个大家有一些争议也比较多讨论的话题跟明哥来讨论一下，就是广州恒大这场比赛当中进的第二个进球。当时裁判还看了 VAR 的重放过程来看，当然进攻最后我们看到是郑智把球挑过对方的身后，塔利斯卡跟上之后头球的破门，但是在之前郑智在得到队友传递，他在给塔利斯卡助攻之前，球权的得来是一次的一个犯规。等会我们追溯较早之前的画面会看到，在边界附近李学鹏和金靖都有一个互相之间的身体接触。在谈到山东鲁能 VS 广州恒大比赛中的争议判罚时，陈宁坦言，那个维嘉，咱们四月份去北京专门在中国足协 VAR 的一个讲座，咱们也听过 VAR 就涉及四个方面，一个是进球，一个是点球，一个是红牌，一个是认错人。那么从这个判决来看，其实裁判用 VAR 是合理的。这就是李学鹏当时他的一个动作，他的手是拍到了金靖道的脸。但是我也请教了一些专业的裁判，他们说这个动作在边线是属于可判可不判的一个范围。那么结合这个韩国裁判整场比赛的尺度，他这个球不判李学鹏犯规其实也是合理的。另外他在事后使用了 VAR，我觉得也是符合使用 VAR 的原则，因为 VAR 使用的原则就是说纠正裁判的一个误判或者错判。他最后看的这个 VAR， 主裁判觉得李学鹏的动作是没有犯规，结果进球有效，我觉得整个过程包括他做出的这个决定是没有问题，所以我觉得他最后的决定是合理的。主持人周维嘉表示，也可以把这看作是 VAR 判罚的案例，对吧？也就是在以往来看，我们可能会想 VAR 看的是直接决定进球的那一下，但是这一回 VAR 的解决可以追溯到球权在往前3到4脚的获得球权的情况，而且有更多的角度。主要的问题就在于裁判员当时也通过回放不断看李学鹏到底是不是因为手部的动作能够让他获益得到这个球权，还有就是裁判这场比赛尺度的一个问题，是不是
陈宁坦言，结合那个英超 VAR 的介入是非常有用。首先，他是符合使用 VAR 的这个原则。另外，他的判法就是他觉得李学腾没有犯规，是跟他整场比赛的尺度是相符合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争议性不是很大。再谈到广州恒大、北京国安、上海商讨的三叉戟时，周维嘉表示，高宝塔组合高拉特连续获得进球，保利尼奥进球也停不下来，塔利斯卡梅开二度。现在在中超联赛当中有这三位这样出色的发挥，我们注意主要的三支球队可能要抱歉了，把山东鲁能要排除在整个中超争冠军团之外，那就是广州、恒大、上海上港和北京国安这三支球队。进攻三叉戟并不完全是外援，我们看看广州恒大高拉特13球，塔利斯卡11球，保利尼奥8球，这还要注意后面这两位是半程来的。另外上海上港呢，有射手榜第一位的吴磊，另外胡尔克、奥斯卡。北京国安呢，巴坎布、比埃拉和奥古斯托，这个三叉戟我们今天把话题摆在这，哪一个最强势？现在看起来陈宁坦言，最强势目前来说还是广州恒大，是吧？咱们要对山东鲁能说一声抱歉，因为把他们排除在外了。但实际上在我心目中，其实我还是觉得在争冠上看好恒大跟北京国安。那么目前来说，高拉特、保利尼奥以及塔利斯卡，如果他们三个能够保持目前的状态，而且在旁边还有郜林这么一个关键的球员辅助的话，我想他们真的有可能后来居上争夺金靴奖。我觉得北京国安他们也有一个非常有利的因素，他们四个外援都可以不断的轮换，除了奥古斯托以外，他们前场的三个球员都可以轮换，这一点是他们一个比较大的优势，而且最近他们进球的感觉也相当不错。所以目前来说，争冠也好，射手榜的情况也好，都是恒大跟国安争。